我们对过去的事情都有美好的滤镜，其实你根本就不是喜欢的，你只是对过去有遗憾。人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我现在在赶回去的路上，后边的看路手机交给我。你已经才8年了，我还是医生。家属还没有签字，到时候这个责任谁来承担？所有责任我来承担。120银行交到。多等1分钟，伤者就多1分危险。易师兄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问。你为什么这么愿意帮我们？因为我希望这个世界上可以多几名好医生。我觉得你肯定会成为好医生的。